今年第三号台风彩云已经在四号晚间转为热带性低气压，往北远离。不过，这流锋面紧接而来，也持续影响台湾，甚至让南台湾、屏东下起了大雨。气候加上疫情的关系，让过去每到假日热闹滚滚的垦丁大街，现在也一片冷清清，都没有游客。很多店家也直接干脆闭门休息，民宿也暂时不接客。这波雨势会一路下到下个星期才会暂缓。民众出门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，才不会被突如其来的好雨淋成落汤鸡。雨真的好大，伴随风势一波又一波的袭来，恶劣天气让屏东观光雪上加霜，整条垦丁大街空荡荡的，几乎看不到游客，而店家呢，除了超商以外，几乎都没有营业。每逢假日，热闹滚滚的垦丁大街，如今宛若空城。而知名景点船帆石对面一整排民宿都暂不接客，再加上倾盆大雨，看起来格外冷清。另外，南湾地区同样风雨不断，天空灰蒙蒙，虽然海象平稳，但受到疫情和台风影响，沙滩还是在封闭状态，游客全没了，业者也都回家休息。而小琉球地区大雨还伴随雷声，马路上不仅没人，就连车辆都看不到。是受到梅雨封面以及西南风增强的影响。今年第三号台风彩云，四号晚间转为热带性低气压，往北远离。这流封面紧接而来，为屏东乡镇及山区带来丰沛雨量。气象局也发布豪雨特报。后面有一些云系一起并入了这个梅雨封面，也是有一些加成效果，但是主要影响的还是这个梅雨封面。根据气象。局指出，这波梅雨至少要到下周一雨势才会逐渐趋缓，民众出门要随身带好雨具。只是如今雨袭屏东，疫情又持续严峻，恐怕垦丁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再次回到热闹景象。记者田雨涵、王秋群 SNG 小组屏东采访报道。